业了，财运危机逼近，最好提前做好这件事。一、射手座，2020年射手座在凶星的影响下，射手座的运势会出现下滑的趋势，尤其是财运方面，在求财的道路上会变得更加艰难。看似触手可及的东西，实际上离自己十分遥远。射手座可能会遇到不少的阻碍，要想平安熬过这段时间，射手座最好减少一些不必要的支出，做好钱财规划，为自己积攒一笔备用金。二、双鱼座，2020年双鱼座的整体运势较为平稳。事业感情方面都会比较稳定，唯独财运方面不是很理想，凶星捣乱可能会让双鱼座的财运起伏较为波动，双鱼座可能会遇到一些突发情况，双鱼座的收入可能会因此受到影响，双鱼座最好选择较为稳定的求财方式，避开一些风险较大的投资理财，同时也要注意避免一些不必要的开支浪费。三、水瓶座，2020年水瓶座财运起伏会比较大，虽然水瓶座有很强的赚钱欲望，但总体来说求财并不是很顺利，偏财运方面可能会有不错的机会，但水瓶座会因为一些原因而错失机会，因此2020年水瓶座还是要以稳定的收入为主，就算有不错的赚钱机会出现，也要三思而后行，避免造成钱财上的损失。我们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想了解更多星座运势吗？记得关注我们吧。喜欢八字算命术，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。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0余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、居家风水布局、灵符法事。道长微信：20882988。